我让人掉包了，知道吗？他不可能掉包的！你回我！ 你就完了啊！他就是你的亲孙子，我重孙子。你把嘴给我闭上，闭上！啊！你不能这么拽呀，这是人呐，这是肉体啊，这是。哎，啊！大钱，肯定是你拿错了。我没拿错，你告诉他，会员区二六三。那钱呢？大宝在哪儿呢？老崔，你报警啊！他们现在肯定到处找我，钱就在我这儿，可以马上给你。 爸爸，坏了，钱没了，我护照也没了。我说你走得了，走不了啊！钱，那笔钱就在这更衣柜里。